电动车换完轮胎过后，刹车盘异响严重是怎么回事？两个原因。那么我们首先要分析一下这个故障点。换完轮胎过后，刹车盘异响，那么说明呢，在没有换轮胎之前，这个盘是好的。换完轮胎过后，这个盘才响了起来。也就是说呢，就是由于在换轮胎的过程中，修车师傅操作不当，导致盘响的。那么说到这里，肯定呢又有同行大哥呢会来骂我了哦，说我在诋毁同行啊，说我说人家修车师傅不会换轮胎。事实就摆在这里，同行大哥们，人家轮胎没有换，盘是好的，在你这里换完轮胎盘响了，不是你的原因，又是谁的原因呢？另外，粉丝朋友们觉得我说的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像这种情况基本上都是由于修车师傅的两个误操作导致的。那么下面就分享给大家。第一个误操作就是有一些修车师傅呢，在去拆装轮胎的时候，会直接把这个盘呢朝下和地面呢进行接触，看似不起眼的一个操作，实则呢会把这个原本光滑的刹车盘呢给它划伤掉。毕竟呢，这个地面上都是一些石子灰尘，盘本来是光光滑滑、平平整整的，但是这样一番操作，这个盘肯定会被划伤掉的。那么以后在骑行的过程中，肯定会出现刹车盘异响的。第二个误操作就比较典型了，可以说呢，90%的修理店的修车师傅都会这样做。当然了，包括主播在内，我有时候也会这样操作。这个呢，确实非常方便，但是呢，很容易会把这个刹车盘呢给它划伤掉，甚至于搞变形。那么是一个什么操作呢？就咱们拿上一根撬棒，然后直接去撬，就像这样。朋友们，你们在换轮胎的时候，我相信一定看到过修车师傅是这样操作的。在去拆轮胎的时候呢，直接把这个撬棒给它撬到轮胎上，然后固定在这个盘上面。旧车子倒也还好，因为旧车子在使用的过程中，它这个盘呢多多少少肯定会有一点划伤的。我们骑行的时候肯定也会有一些异响的。旧车子无所谓，它本身就有异响，对不对？但是说如果你的是新车子它这个盘都是平平整整、干干净净的。如果说我们这个撬棒直接别在这个盘上面进行拆轮胎，第一，它这个撬棒会划伤这个刹车盘的，会造成异响。第二，如果说你这个轮胎是比较厚的、比较硬的轮胎，或者说非常难拆的轮胎，那么这个撬棒别这个轮胎到这个刹车盘上，它的力度是非常大的，很容易会把这个盘呢给它别变形。变形之后也会出现异响的。所以说呢，拆轮胎怎么拆？撬好之后用脚呢，就像这样，用脚去压。大家看一下，用脚去压，不要别在这个刹车盘上了，用脚压。然后呢，另外一根撬棒再这样去拆这个轮胎就可以了。这个呢才是一个正确的操作。大家呢以后不管是自己更换轮胎，还是说让修车师傅更换轮胎，都要尽可能的避免以上这两种情况发生。这样的话呢，这个刹车盘原来是好的，换完轮胎之后它肯定也是好的，避开错误操作它肯定不会响的，明白吗？